有点犯困。吃，没抹啥，就擦了点粉，怎么今天看起来很白吗？今天没抹啥，就稍微擦了点粉，能看出来吗？他们家菜叶儿哥。谢谢大叔的支持。平时就是真的啥也不抹，我平时都是素颜直播，但直播间因为灯光的原因会看起来，有点不自然。今天确实稍微擦了一点粉，我妈来了嘛，下午带着我妈出去转转，白天，出门的时候就稍微化了个淡妆，我带我妈出去转了一圈。在新城市里边，然后这个化了个小淡妆，逛了个圈儿，被大家发现了。淡淡青春的。
写在脸上。直播间还差200个鱼翅，踢个一星儿，我们9点之前给笑踢个一星儿吧，朋友们。200多个鱼翅，2个飞机，几张办卡，我们超粉团现在排在最后一位呀。没有相亲那倒是。我妈是鼓动着让笑相亲，但是我没有相，我们跟谁相去呀？谢聪明哥的大气。谢谢我们家海鸥大哥的办卡。哟哟哟！谢谢我家坚持哥的红皮头式充电大飞机，感谢我们家坚持哥在笑最困难的时候坚持的支持笑笑，坚定的支持笑笑。欢迎老刘。直播间好多老刘啊。在我们坚持哥的助力下，直播间上了最后一个飞机，几张办卡就踢个星儿了。再次感谢飞机大气，欢迎用户684大哥。笑笑是寻道之人，您说错了，笑就是那愚钝之人，寻什么道啊？欢迎虎行天下大哥光临直播间，看到虎笑笑就想到我们家虎大哥，谢谢大侠的办卡。寻什么仙，寻什么道啊？您把笑笑想太高深了，笑只是芸芸众生里的一粒尘埃，底层小蚂蚁，这个哪有那悟道的这个天分呢？既没有悟道的天分，也没有那样的时间，为生活奔波的，小渣渣而已啊，想要悟道都没有那个精力，笑笑不是那寻道之人，也没有寻道之人的这个智慧啊，更没有那样的时间。啊，对方上马登我的车，我方百车鸟底香。哟，感谢我们家沈大哥的飞机助力笑吧，一星的任务过完了，我们家沈大哥大气了，今天没人理你了呀，沈大哥。昨天大家都在开你的玩笑，今天却没人理你了，大家都发现你是开玩笑的了。我之前说开玩笑还没人信我呢。鞭子带手将军，再把钟炮加上去。谢谢我们家313大哥大气。算了，飞个象吧，这去。你又是认真的了啊，沈大哥又来认真的了，朋友们。啊，这就是狼来了的。雾奇，哎呀，谢谢我们坚持哥，是的啊，半壁江山半空手，半征成败半悟道啊，我们在雾奇，笑在雾奇，也在品人生，每个人的生活都是这样。好啦，这样的话我方甩个车啊，目的非常明确，准备炮打底象，这样的话把这个车就给抽了，这车一摆，炮打底象带杀旗，进车吃着车，车没了，恭喜叫喜提新车。淡淡青春都写在脸上，淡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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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直播间还差500个大气，欢迎我们家帅气的万总光临直播间。今天是温暖温柔的笑笑，欢迎欢迎。淡淡青春都写在脸上，欢迎我们家随缘自在大哥光临直播间。谢谢我们用户744大哥的666。欧洲杯一般都是几点到几点呢？将军，
为什么校现在前半场七点的时候人那么少？将军，好了，百驹将死齐了，扬不了士，送个驹就死了。之所以没绝杀，是因为他有部电锯的驹，对吧？这部闪驹走得太精彩了啊！